为何我们相遇？难道是兄妹？难道是亲戚？今天是2月14，传说中的情人节。满大街的男男女女都要在今天过节。平时卖的玫瑰花是2块钱一朵，今天晚上都翻了10倍，姑娘还是乐歪了嘴。今天是2月14，传说中的情人节。我打算回家一个人带着，没事看书吃泡面。可有个傻叉在 QQ 上问我，你怎么还是一个人？我忍不住的对他喊出这样亲切的慰问。祝天下所有的情侣都是13多年的兄妹，祝今天晚上的电影院和餐馆全都没座位，祝天下所有的情侣都是13多年的兄妹，祝莫泰如家7天汉庭全都订不到床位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一支红杏出墙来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意外怀孕怎么办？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一支红杏出墙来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意外怀孕怎么办？不是我不小心，只是真情难以抗拒。不是我存心故意，只因无法防备自己。天下所有的情侣都是13多年的兄妹，祝今天晚上的电影院和餐馆全都没座位。祝天下所有的情侣都是13多年的兄妹，不管是莫泰如家7天汉庭、速八假日、锦江之星、格林豪泰、橘子水晶，全都没床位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一支红杏出墙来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意外怀孕怎么办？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一支红杏出墙来。过你们的情人节吧，意外怀孕怎么办？你存在我深深的脑海里。这首歌好重的怨念，我的心里，我的歌声里，我喜欢。你存在